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地铁3号线湘湖湾站。3号线也是采用大小交路运行，大交路就是起点到终点，而小交路就是起点于化寨到这一站。眼前这列车就是到达终点站了，乘客都已经下车了。那么列车准备在这一站折返，我们拍一下列车折返的全过程。现在我们看到列车即将变换轨道，就是由正线行驶至折返线。列车变轨需要借助道岔转换装置，而这种装置就安装在2条轨道的交汇处。根据列车的行驶方向，道岔装置是可以动的，和铁路是一样的。其实火车站附近也安装了很多道岔装置，因为列车进站需要转换轨道。列车折返又分为站前折返和站后折返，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属于站后折返。这一站设计了2条折返线，也就是说可以同时停放2列车。现在我来到了站台的另外一边，进站的这列车就是从保税区开过来的。镜头前方停着的那一列就是即将要折返，等这一列车出站以后，那一列车才会驶进站台。3号线分为地下和地上2部分，地上这一部分线路客流量不是很大，但是地下那一部分客流量就非常大。刚刚那列车出站以后过了不到2分钟，我们看到即将要折返的这列车进站了。现在由于是下班的一个高峰期，所以说列车间隔时间比较短。列车折返，原来的车头就变成了车尾，而车尾呢就变成了车头，两边都是有驾驶室的。镜头右边这一列车是开往保税区的。3号线平常的话是一列开往保税区，一列开往这个湘湖湾站，但是上下班的高峰期有可能连续2列都是开往湘湖湾。现在我们乘坐地铁离开3号线地面这一段，即使是上下班的高峰期，人流量也不是很大，但是地下那一段客流量就非常大。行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